Hello， 大家好 ，Ray Wan des。好，哎，国际版这边的传说降临啊，就抬上来啦，就是恶普嘛。然后注目画面的话，就有邪念波跟超十七号。然后这一次的船降啊，吼，官方果然就是有给优惠啊，哎。前面的30抽啦齁，是35 40 45颗龙石，都得到来是120颗啦，算起来每一抽都省10颗龙石这么个样子，我感觉好像还蛮不错的。所以这一次就想说，哎，花一点点的龙石来抽它三个阶段120颗啦，30抽。然后其实会想要抽，主要就是有一点压不住最近的抽卡欲望，所以用抽抽乐的账号来抽一抽，不然等一下把我的主号的账号要气息了嘛，把它抽掉的话我会倒下去。等到再来的话啦，这个卡机老实说普乌当然是不错啦，蛮猛的，但是比较重在战斗路啊武道会上面啊，一般的战斗拿去用也是没什么问题啦，也是有带一个超高确立的全属感斗，当然触发不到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的小辛苦啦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一个卡机内啦，布马已经有塞进去了，所以这边如果是可以把布马抽出来的话是还蛮棒的啦，虽然不是主号。对，这边就来抽一抽啦，不过没有保证 L out 这一点就有点可惜啦，就是保证注目嘛，像限定卡有必定出一张注目这个样子，第三个阶段，不过这边没有龙石的 discount 力度也没有限定卡那么大，但是就虽然说这样子啦，每一次也是有实时的。OK， 那么 Let's go， 首先第一个实抽35颗龙石，那这边虽然说要霸周年了，花一花啦没关系啦。最后我应该还是可以存到1000颗左右。Let's go。 还有两轮限定，不过就抽一轮就算了，两轮要240颗龙石会被干掉很多，不是太理想。卡梅哈梅，有一个彩字，感觉没什么特别，除非他就超常规派气功，或者就是帕林。虾米奔波，这个的话，大概率就，国际打，国际大配配。大概就是保底的啦，对啊。虽然说国际版八周年要到了，不应该把这些龙石给花掉，但偶尔想要释放一下。而且我相信有很多大佬是不存龙石的，他们相信只要五颗龙石，就能触手大奖。OK， 第一个实抽就是这么个样子。其实一般的话算是可以累积一下我国际版的金币量啊，这边很少，还200多吧。需要继续的累积。好，那么来个第二十抽 ，Let's go。这边的话是要 Onegai Koto， 我靠！阿雷。抽抽乐账号，马吉凯哦，我好久没看到这个蓝色天空了，有没有？哎，不，阿歪不，马宁，呀，为什么我日版账号不能这个样子呢？日本可以抽到这样会好爽哦。可能这个国际版比较不怕龙石的消耗，可能是这个原因。日版都是精打计算的去抽。What the hell？ 哦 ，the shit， 这个是什么鬼？也太夸张了吧！哎呦，看！呀呀呀呀呀！这个这一抽也太猛了吧！
哇靠，两张都是属于实用 ML。 虽然说现在鞋垫波好像有一点点的小辛苦，当然如果开路数够高的话其实还是好用的，其实还是好用的。哇，实在太猛了吧，这个抽法，这一抽完全そうぞできないよ。哎，最后一抽，快点出来。ハヤク，果然喊一声コトさん就是不一样喂。哎，ハヤク，对，最后的一抽，至少把这一轮给抽掉了。好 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 来打。セマルショカ。嗯，没有东西了。嗨，18号，小特。一击八击，马奖没有东西是没有东西啊，但是都出了大奖了。我的，实在是，やべえな。OK， 17号，哦吼 ，Jeez， 哎，轿子，哇，讲到轿子，我就想到那个最近的新闻 Me Too， 那个我看到那个梗图，不要自爆，脚人。脚趾，脚趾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新闻？最近闹到非常的大。喂喂喂喂喂，为什么？我的，我想要，我自反想要这一张护膝打。哦，没有关系，我日版已经彩金了这一张。我靠，这个抽抽乐账号这一轮的抽抽乐真的是很乐哎，太欢乐了。这个抽奖励哎，我说了是好强哦。然后这一张护膝达非常非常的猛啊，非常非常的猛啊，是进来啦，而且应该也是讲。近来北极大最猛的一张卡了啦，北极大最 近期来最猛的一张卡，应该说2023年最猛的一张卡，因为他也是出了一张副卡吧的，没有半张限定卡，可怜的北极大，但是这张副卡带来的价值其实还不错啦，强度是有到位的。呀，好可怕啊，这一轮出的全部都是我想要的，可以这么说，都是这么说。虽然说就没有那个布马出来了，少女期布马，不过那一张就未来了，未来，反正就是把龙石，应该说把黄币准备好，到时候就可以换了嘛。然后布马的话，在国际版啦，大概率啦，大概率没有一定啦哈，到时候全球活动的季限定上。有可能作为注目角色复刻上去，所以可能到时候也是可以先行用绿币来换，在日版可以花黄币换之前，国际版可能就可以先用绿币来换的。这个是按照去年的格式的话啦。OK 啦，蛮愉快的这次的抽卡，希望有抽的朋友也可以顺利把自己想要的都给抽到啦。那么这一次的影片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じゃあまたね，拜拜。